Hi, welcome back to my channel。天气现在转凉了，我也有一小段时间没有上传影片，不知道大家过得好不好呢？2020年因为疫情的关系，大家都辛苦了。那现在年底快要到了，我希望大家一切都安好。那这是我第一次制作大众占卜的影片，所以还在很生疏的阶段哦。那要请大家多多包涵。那这边跟大家简单的说明一下，因为这是大众占卜哦，它不是个人占卜，所以呢，待会在听解盘的时候请你提取和你对应的讯息就可以了，或者说你要把这个影片当作娱乐来看也是没有问题。那这次我想做的题目呢是回顾2020年，生命想让我学习成长的课题是什么？回顾2020年，生命想让我学习成长的课题是什么？那如果你想要静心冥想的话呢，你可以把影片按暂停，那深呼吸几口，并且在心中默念这个题目，或者你也可以就直接做选择。那因为这个题目它比较像是审视过去这一年，可能有欢笑，也有可能有泪水。那不管是什么呢，我们就将成长还有蜕变留下来，其余的伤感跟难过就此打包挥别过去，然后朝下一个目标前进。所以我这边准备了3张票卡那象征的就是生命列车的通行证从左到右分别第一张，这是哥本哈根的捷运票卡。那第二张这个是曼谷的捷运票卡，以及最后一张这是新加坡的捷运票卡。你可以选择你喜欢的票卡，或者是呢，你按照数字来做选择，这是1号，这是2号以及3号选择你喜欢的数字或者你用直觉都可以。那如果你还需要一点时间做选择的朋友呢，那么你也可以把影片暂停那我会把时间轴放在说明栏以及置顶的留言区。那选择好的朋友呢，你可以直接点击你的选项，然后听取讯息。如果你喜欢我的占卜呢，请记得给我一个赞哦。那么如果你还没有订阅我的频道，赶快按下右下角这个订阅按钮，并且呢，把我的影片分享给你的家人和朋友。当然啦，也很欢迎大家留言建议，或者给我的占卜呢做反馈。那我们就开始来解牌吧。嗨，选择第一张牌的朋友们，你们好。或者你选择的是这个哥本哈根的交通票卡哦。这组朋友里头呢，有些是巨蟹、双鱼，水象星座的，或者狮子也在这里头哦，还有牡羊你们可以参考你们的太阳星座或是水星上升当然这个星座只是参考这并不表示你一定是这些星座它可能意味着你有这些特质那这组朋友，有些人，你们今年经历了非常不顺的工作在职场上呢，你跟同事之间的相处并不愉快你可能提案计划不被接受，也不被认同那还有一些朋友呢，你可能原先跟客户谈好的生意那最后没有合作，或者是合约也没有签成所以导致你的主管或者是上司对你的不信任那你觉得你没有机会能够好好的发挥你自己，展现你自己那我想这个事情对你造成最大的影响，就是你会觉得说，你的努力没有被看见，或者是你的付出呢没有得到很好的成果那你看着你的同事呢被升迁、被加薪，可是却没有你的机会这让你觉得很挫折。
那有一部分的朋友呢，你可能甚至于面临了职场上的霸凌哦。你周遭的同事啊，可能在暗地里头说三道四哦，指指点点，这造成你精神上非常大的压力哦，那让你觉得很不舒服。你觉得自尊心非常的受伤，而且甚至于会自我怀疑哦，可能觉得自己没有价值感哦，然后感到自责，感到内疚。那也因为这个原因呢，所以你毅然决然的离开了这个工作的场域哦。那这也是你一直到目前为止还耿耿于怀哦，还没有办法放下的一些伤痛跟过去哦。那在这个牌组里头，我也看到一些感情的讯息哦。有些朋友你们可能谈着远距离的恋爱，特别是跨国的恋爱哦。那因为今年正好疫情的关系，所以我们的行动受到了很大的限制哦。这导致你内心觉得非常的无力哦，然后整个是心力交瘁的哦。那还有一些朋友呢，你今年可能结束了一段恋情哦，对方和你意见不合哦，他觉得你不够成熟啊，太过幼稚哦，想法不切实际哦。其实我理解你只是很天马行空哦，很单纯的想要表达自己的想法哦，但是迎来的却是对方的不认同哦，甚至于因此常常发生冲突哦。那到现在呢，你可能也还不晓得为什么会走到这样子的地步哦。那这毕竟是一个大众占卜，所以我没有办法详细的说出是什么样的细节，而且感情这个事情本来就非常的难说对错哦。过去的恋情怎么样说，也就是过去了哦。那也不用去埋怨，你就只是刚好穿了一双不合脚的鞋。选择这个牌组的朋友们哦，你们大部分的人是心思比较细腻，那情感很丰富的哦。在这个8张牌里面就出现了4张的水能量哦。那你们其实很敏感，直觉力也很强，那么也对他人呢富有同理心啊。那还有一群朋友呢，你们是热情，不过有时候是过于冲动的哦。火能量的牌卡也出现了3张哦。那你们心直口快常常想法会跟不上你的行动哦。你可能都是做了才知道后果会是如何。那不管2020年对你冲击最大的事情是什么，可能工作、感情、人际也好，在这些事件中呢，你要学习到的是，不要用别人对你的认可或者是赏识作为自我肯定的方法。你完全没有需要向别人解释你自己哦，你唯一要做的就是向自己证明你自己啊。只要你尽了力，然后做了你该做的，别人有没有给你掌声，其实一点都不重要啊。那你要相信你自己哦，你其实有清晰的组织能力，也很有决策力，那甚至于呢是也有领导能力的哦。如果你周围所围绕的都是这些消耗你能量的人啊，不认同你价值的人啊，或者你是处在一个让你不受尊重不友善的这样的环境里头呢，离开这些人和地方是对的哦。就像这张国王牌一样哦，你看这个国王他所看的方向哦，他完全就是不理会过去这些有毒有害的人事物哦。那他除了非常清楚自己的定位在哪里，他也是充满了自信，还有雄心壮志的哦。那因此呢，这也是在告诉你们，就是一定要活出自己的生命哦，然后走出自己的道路来哦。那至于在感情上或人际上受挫的朋友们呢，嗯，抱着单纯的心还有浪漫的情怀，并没有错。你只是需要更加的认识自己哦，然后找到一群志同道合的朋友，
甚至呢是找到一个真正可以欣赏你、懂得你好的伴侣哦。这张圣杯骑士呢，就是在告诉你，你是充满爱的，不要因为过往任何的伤痛来折磨自己哦。你要继续保有你爱的本能，然后将来呢，或许有个对象出现的话呢，如果你是那个阳性能量比较强的人，你就不妨大方的去认识对方。那如果你是个阴性能量比较强的人呢，对于别人的善意也好啊，或者是示好啊，也不要拒绝哦，不要用过去的遗憾来加诸到未来的人身上。那这样子呢，也同时让自己失去了各种的可能性哦。选择这组的朋友哦，你们想做的事情很多哦，那你们有很强的创造力，不过确实也要踏实一点哦，衡量自己的能力，或者呢不要想着什么都要，然后想着什么都想做按部就班哦，把事情的轻重缓急、优先顺序哦，仔细的想好。这样子呢，你的梦想才能够一件一件的完成。那接下来我们来看看，经过了这一年呢，宇宙有什么样的讯息或者是启示要带给大家？这个是澳洲的原住民其中一个部族所信仰的神祇哦，它叫做巴亚米哦。根据传说呢，它是创造世界万物的一个神灵啊。那选择到这张牌的朋友呢，你们跟大自然的连结是非常的强的哦。那这张牌哦，它也关系到就是一个深层的疗愈哦。或许就是在这一年里来你所遭遇的一些挫折就是一直还是让你挥之不去哦。那假如说你是住在郊区或者是乡间的朋友你可以找个时间到森林里头哦，去走一走，然后释放你的那些负能量哦。那如果你是住在都会区的朋友你可以选择到公园里头，或者你在自己的家里也行哦。就是找一个舒服安静的地方，然后把你的鞋子跟袜子都脱掉双脚踩在地板上那你可以想象你正站在地球的土壤上面哦，然后与大地做一个连接你也甚至于可以抬头去冥想你看着天空，然后这些飞鸟云朵这些美好的事物透过这样子的负能量的释放或者是你用静心冥想的方法呢，那你才能够慢慢的就是释怀然后你也能够就像这只雏鸟一样获得一个新的生命一个新的开始。那这张牌的副标题呢是 Beauty 这也是在告诉我们呢，我们要去欣赏生活中美好的事物一些细节我们所错过的那些那另外呢，这张牌呢也是在提醒大家你看这个Miami 它是只有眼睛，但是其实是根据传说它是没有嘴巴的那这也代表就是说我们其实很多时候就是少说，然后多做。其实这个也就是刚好呼应到前面这个我说的你真的不需要去不用去向别人解释你自己你就是证明给你自己就好了你知道你自己的价值，那就足够了最后呢我再抽几张牌卡给第一组的朋友一些指引或者是祝福
好，在第一张牌呢，这指的是独处啊。在我们的生活里头啊，可能因为忙碌的工作，然后紧张的压力，或者呢，我们时常需要应酬或者跟朋友相聚啊。但这个牌呢，是在告诉我们也要花点时间，跟自己独处哈，要留一些时间给自己，然后跟自己对话啊，好好的想一想，可能这些发生的事情啊，你是否有得到一些什么启示？你是否真的有了成长呢？这个副标In silence, peace prevails 这就很像我们中文讲的此时无声胜有声哦。那在这样子安静独处的过程中呢，我们也可以去平衡不同的能量哦，就是说喧嚣跟一个寂静的能量哦。那这样子呢，可以让我们更清晰的看清楚自己之外，那当我们回到了原来的生活轨道上呢，我们就会更有能量来去面对这一些哦。那第二章这个是Protected by Angels 我觉得这个有点呼应到刚刚的这个by Armies 我们看到这边他说 You are cherished by the angels 其实我们可能因为在生活上所受的挫折，或是说在这一年里头我们盘点过去，然后你所没有办法消化的这些负能量因此呢，我们反而忘了去注意到我们身边的美好其实，在你身边有很多的人是支持着你，然后并且是会很愿意帮助你的而且他们是真的是非常的珍惜你那因此呢，你是受到祝福的你要带着这个感恩的心去面对你已经有的而不是一直去看待你失去的，或者是你受伤的。那在不愉快的事情的相对的一面呢，你一定也是有让你值得留念的一些人事物好，那第一组的解牌就到这边，希望我的占卜呢能够为你带来帮助，并且给你一些指引或甚至于呢能够疗愈到你那我们就下一支影片再见喽，拜拜。嗨，选择第二张牌卡的朋友，大家好。或者呢，你选的是这个曼谷的捷运票卡那选择到这一组的朋友们呢，你们应该大多数的人是单身的状况那水瓶天秤你可以看看你的太阳或者是月亮还有金星、太阳在牡羊的人也在这一组处女，还有土象星座的。其实抽到这组的朋友你们比较大的问题其实是在人际关系上可能就是你的人际关系不是很稳定或者是你的家庭、朋友之间不够和谐那多半可能这个原因是你自己造成的居多你们的个性是比较属于冷静、理性这种的那大部分生活里头，你都是忙于工作比较少花时间陪你的家人或者是朋友，甚至于是你的伴侣你可能会认为说你的努力或许就是为了你的家人，或者是伴侣，或者是要维持你的人际关系、朋友关系等等。可是请你要记得一件事情你能够赠送给他人最棒、最珍贵的礼物，其实就是你的时间，还有你的关注你们还有一些朋友可能在等待过去的努力能够获得很好的成果但可能有一些朋友你不是用一个诚实的方法或者是手段获得了成功那
这种侥幸的胜利呢，它会是短暂的哦，它并不会让你一直平顺哦。那可能也因此呢，你感到很不安哦，那自我谴责。但这个就好像是一个秘密一样哦，让你觉得很蒙羞哦，不敢让人家知道哦。那这样的朋友呢，要多多深入内心，然后好好的去探索自我哦，并且呢，你要与自己的内心道德标准做一个连结哦，然后对自己诚实是最重要的哦。这个才是减少自我的遗憾的一个方法哦。那认清自己的本性，不然的话，其实这就好像掩耳盗铃这种心态跟概念而已哦。我希望我没有说中哦。如果我不是很说中的话，我相信你们可以听懂我的意思哦。那没有说中的朋友呢，这讯息就不是给你的，是给其他朋友听的哦。那已经在一段关系中，或是在家庭中的朋友呢，希望你可以停止其他的发展哦。我就不说的太清楚哦，不然的话呢，你的家庭的关系啊，或是伴侣的关系，可能会受到动摇哦，它会有不牢固的情况哦。那另外呢，有些朋友，你们可能正计划想要到海外去发展哦，主要是念书学习这样的目的比较多。那这些朋友，你们可能就是也都大致上规划都好了，甚至于也有些也拿到 offer 了哦。嗯，但因为现在全球环境的关系，所以可能还有一段时间，得等。大概看看明年的4月怎么样哦。好，那这组的朋友，其实你们最大的问题哦，其实物质上你们也不缺，工作啊、事业啊什么，甚至于金钱，这都不是你们担心的哦。你们最匮乏的其实是心灵哦。就如同我刚刚说的，你可能不知道自己的生命的方向啊，或者是你的目的但是你向外求的太多了你应该要向内求自我觉察，然后呢，自我认识，这是对你来说很重要的事情哦。那你要卸下你的面具一旦呢，你可以敞开你自己的心胸那就是不要紧锁了自己，你就可以更加的认清你自己接受而且欣赏你自己的美好哦。那这样子呢你就能够跟你的高我连结接受这个神性的呼唤2020年是你处于生命旅途中一个很重要的阶段哦，你会反省过去重新规划未来你可以借助如果可以的话，你可以借助旅游或者是音乐来净化你的身心那如果说还没有办法出国去旅行的朋友，你也可以在自己的国家里头走一走那如果你呢常常就是会觉得很彷徨就是身体会有一些毛病出现，可能大部分都是你的精神或者是心理的状况所导致的那必要的话，你可能需要借助辅导或者是心理治疗来找出问题的原因选择第二组的朋友你们大部分的人都是洞见能力很强那很有自己的想法，而且是很理性的任何的事情呢，到你们这边可能都会被你们经过大脑处理最后就拟定出最佳化，然后最有效益的一个做法这个在学术上或者是理论逻辑上其实很好，不过它可能在人性上就不是那么行得通那我们可以看到这边出现的就是宝剑国王跟宝剑皇后，但是其实他们并不是伴侣在希腊罗马神话里头呢这个宝剑皇后她其实代表的人物就是雅典娜
就如同最开始有提到这组的朋友呢，比较大的麻烦是在于人际上的一些问题，因此你更需要去发展你的心灵这样子才不会让人觉得说你很难以亲近那你与人的沟通上也比较不会产生距离多为他人的立场去想多一些同理，多一些温度嗯。2020年呢，生命希望你学到的课题就是这些当你的精神心灵的层次提升了那你就不只是打理，你还能通勤那么人际的状况也会连带着就解决了好，那我们接着来看看宇宙还有没有什么样的讯息要告诉你的。Dionysus， 这个是希腊的酒神这张牌呢是在告诉你我觉得蛮符合我刚刚所说的塔罗牌它指的是你太过于紧绷太过于就是墨守成规在于你的平日生活工作当中你可能需要的就是要去放松你自己那这个副标题 Ecstasy。它就是有纵情欢乐的意思当然这个不是说很过分的那种你可以一样就是刚刚说的，你可以透过旅行或者是你可能跟朋友的相聚去达到你身心的平衡。那最重要的是你要能够解放你自己就是我指的解放的意思是说你不需要把自己锁得这么紧你要去开启你的心胸那还有另外一个意思呢，这个 ecstasy 它也是有迷幻药的意思所以这一组的朋友你可能也要注意，可能就是在因为你的心灵上的一些匮乏，有些人可能会容易就是有一些成瘾性的问题至于成瘾什么东西，可能酒可能烟或者甚至于一些不太好的一些物品我想你们理解我的意思那这样子的朋友你要注意就是你真正需要的是去处理你这个内心匮乏的问题那希望就是说除了你可以再得到心灵的一些释放之外呢那还有就是你能够好好的去面对你自己好好的去认清你自己这样子的话你的身心才能够达到一个平衡好那最后我同样就是抽几张牌再给第二组的朋友们一些指引或者是启示好，我们来看一下这两张牌。好那这第一张这个是 Begin Now 这就是说你如果有什么样的计划，有什么样的对未来的想法，你就是该采取行动了。我在想，这应该是连接着刚刚说到可能有些朋友要规划到海外去发展的我们说万事起头难那其实很多时候难的不见得是我们不知道怎么开始难的是我们很难向过去道别这个人呢，他可以象征的就是我们的家人也好或者是朋友也好等等甚至于它也可以代表我们过去没有办法放下的一切的事物那他说take your first step 就是任何样的一个遥远的旅程都是一小步一小步去完成的那当然就是如果说像刚刚提到过的这组朋友，你们如果是在人际上发生了一些问题困难特别是家庭关系然后朋友关系
诸如此类的。这也是你要好好重新的去好好的思考的一个议题了。我的意思是指，你要重新去调整你自己的计划，重新去调整你跟家人还有朋友相处的一些模式哦。你必须要挥别你过去或者是你这一年来你可能所有的这些比较不恰当的一些方式哦，你必须要摆脱这些然后重新开始哦。好，那第二章这个是Watching Clouds， 这也是同样就是反映出我刚刚说的，就是有些朋友你们真的就是非常的固守在自己的工作岗位哦，然后你很忙碌。你真的也感到身心疲倦了哦，所以呢，这张牌是在告诉你说，有些时候我们其实放松一下，什么事都不做，其实这并没有什么问题哦。我们不需要就是时时刻刻24小时都上紧着发条哦。你可以就是躺在像这个躺椅上面啊，你好好的就是放松你自己啊，然后看看天上的浮云啊。那重点是呢，你在这个放松的过程，你才可以达到就是你的身心的平衡，而且并且你的能量也好啊，或者是我们说你再次也觉得好像充满了电哦，能够接着去面临你接下来所要做成的事情哦。好，那以上就是第二组的朋友们我的解读哦。那希望我这个占卜呢能够为你带来一些支持跟力量哦。好，那谢谢你观赏我的影片。好，那我们就下次的影片再见喽，拜拜。嗨，各位选择第三张牌卡的朋友，你们好。或者你选择的是这个新加坡的捷运票卡，选择这组的朋友呢，里面可能有射手、处女，土星在天秤，或者金星在水瓶，还有火星、太阳、摩羯座也在这一组里头哦。第三组的朋友这一年过得蛮辛苦的哦。你们是非常认真，然后埋首于工作跟专业的人哦。不过太过稳定的工作，或者是一成不变的那种工作内容啊，是会让你觉得很无趣啊。那比如说像公务员啊，或者是大厦管理员啊这一类的哦。那你对目前的工作其实感到非常的无力哦，你觉得没有什么发展的空间，你非常想要换跑道，想要转职哦。那有些朋友，你可能是你工作缺乏一些专业的技能哦，或者是说你没有办法去胜任，所以你缺乏了耐心，然后而且你可能会有些草率啊，或者寻求一些比较方便的途径等等哦，这让你在工作上觉得很挫折哦。还有当然就是如果说是以学生来讲的话，可能就是你就是学艺不够精哦，你不够扎实的去学习哦，所以导致你的成绩啊可能也都不断的退步哦，然后你甚至于失去了信心。这样的朋友呢，你要多注意，就是要充实自己哦，充实自己的能力呀，还有技能啊，否则你的计划会非常的难以实现。那这组朋友还有一个情况就是你过分于埋首在你的工作里哦，你对于家庭的生活不够重视哦，然后或者说你也甚至于过度重视物质的生活啊，你可能会拜金花钱啊，导致说你的收支可能不平衡哦。那你的
金钱观念呢，可能需要调整哦。你常常会是孤注一掷这样的想法或者是态度，这导致你在财务上哦，不是大起就是大落啊。然后呢，你可能也收入多少跟支出多少，你可能也不是特别的在意哦。那如果你正在经历这些困难的朋友哦，你可能要重新好好的检视自己，评估你自己哦。你要去改变你的期待，因为很有可能你想要的东西，它是并不会实现的哦。那或许呢，你也要问问自己说，你是不是一直把自己当成是一个牺牲者啊，或者是一个受害者哦？那如果因为陷入一个动弹不得的状况呢，休息一下可能对你会是好一些的哦。重新思考，自己要的是什么，然后现在走的路到底对不对啊？那如果你真的想要换一个工作岗位的话，目前情况是不太乐观哦，你可能要暂缓一下会好一些。那2020年的你呢？是心中充满了非常多的烦扰的哦。这个呼应到上面这个倒吊者哦，你真的要想一想自己要的是什么哦。那你所做的是不是跟你的心意是一致的，是相符的呢？你得回头想一想自己的初衷哦。别人肥沃的土壤，它不一定适合你生长哦。那你在面对课业或者是工作的难题的朋友呢，你也觉得就是整个发展很不顺哦，然后像走入低谷一样，并且这个一样也就是一个收支不平衡哦，金钱浪费，这个正好也是跟这金币皇后是相对应的一组牌哦。那这组的朋友哦，还有些人今年真的是过得非常非常的辛苦哦。你可能不断面临失去哦。有的人是失去朋友，有的人是失恋，那有的人呢是失去工作，或者呢你甚至于可能是失去亲人哦。你现在可能脑中都是和朋友的那些冲突啊，或者是情人他跟情人之间的一些纷争哦。那以这个牌卡来看的话，我想你可能在感情上遭受背叛的机会是很大的哦。可能在感情中你出现了第三者啊，这让你非常的伤心欲绝啊。那也或者你受到朋友的背叛啊跟欺瞒哦。这个也就是让你觉得就是好像众叛亲离啊。那这样子的朋友你们好胜心其实蛮强的哦。那千万你要记得，就是不要让这样的不甘心带着你哦，不然的话呢，这会让你更加的懊恼，而且也会更容易失去哦。那不论说你是被情人背叛了，或者是你被朋友背叛都好哦。呃，不要让你的不甘心让你失去你的冷静哦。你必须要认真的去考虑，这段关系到底值不值得哦。如果说真的该放手，你就放手吧。那这个隐者牌就是在提醒你哦，你要好好的沉淀这些伤痛哦，还有你所在这个经验里头所获得的教训哦。你得好好的追寻自我内心的一个平静啊。那你要学会独立不要把自己的快乐和幸福交到他人的手上哦。就如同这个少女一样哦，她把原来提的这个灯放在路边但是失去光明的她并没有因此而失去方向哦。那你可以看到，真正发光的其实是她自己的内心。你并不需要靠别人来得到满足或者是快乐，就如同这个少女一样，她也不需要这盏灯啊。你其实有疗愈自己跟疗愈他人的能力哦。那所以这个时候呢，你得好好的疗愈你自己你暂时先退回来，缓和一下那重新调整，重新整顿自己，
再出发哦。这个是2020年你最大的课题跟议题哦。那另外就是你要好好的学习啊，增强自己的实力啊，把握任何成长进步的机会。那在财务上的应用啊跟支配，你也要好好的调整一下。可以的话呢，多去了解一些理财相关的知识哦。那找出一个最适合你自己的方式来累积你的财富啊。那最后呢，要了解就是合作、沟通、团队的重要性哦。那在与他人同心协力的时候呢，也是你可以和他人学习的机会哦。所谓三人行必有我师嘛，那所以希望第三组的朋友能够赶快的走出这些伤痛哦，然后看到更杰出、更美好的自己。那我们接着来看看，宇宙还有什么样的讯息跟提醒要告诉你？这个是古埃及的太阳神拉，这张牌呢是在告诉你，你是有能力的哦，你要重新建立你的自信心哦，然后由内而外散发出那样的坚定跟那样的力量哦。可以的话第三组的朋友，你们有机会可以多多去接触阳光哦，这会让你感觉到比较有活力然后也能够恢复你原来的一些精神等等哦。这张牌它的副标题又叫 Power。这张牌这个 Power 呢，它比较倾向的是在讲我们内心的那股力量哦。它比较像那个塔罗牌的那个哲学系统，就是 Strength 力量那张牌哦。那不过呢，同时这个 Power 它也有权力的意思在哦，所以这也是在提醒各位，你要注意跟家人之间的相处跟朋友之间的相处而不是去滥用你的权利或者是你的特权那这样子呢，你也才能够达到跟他人和谐的状态哦，就如同这个金币三告诉你，就是和谐团队这是非常的重要的。那相信第三组的朋友呢，在你们好好的把自己打理好把自己的心情整顿好之后，你一定很快就能够恢复你的生命力跟活力就像这个太阳神一样，充满了朝气，然后欣欣向荣这样子的能量哦。好，那最后呢，我也同样为第三组的朋友多抽几张牌，看看还有什么样的指引跟启示要告诉你。好，那第一张牌这个是 Answering the Call 在你的内心里头，其实有个声音哦，你必须要去好好的仔细聆听它那这个当然也就是回应到我刚刚跟大家说的哦，你要好好的审视一下你自己哦，然后去看看说，你现在所做的事情，或者是你现在所走的这条路，到底是否跟你的心意是一致的哦。所以你得花时间去知道说内心的那个声音会是什么。那不论这个声音是什么呢，我们需要面对的就是一个新的开始哦。你可能不知道在这个大门之后，它会有什么样的事情发生，那会是一个光明的世界，或者是一个未知的黑暗呢？不过这边就告诉大家the time is now或许你觉得你自己还没有准备好或许你可能也还没有这个意愿，但是无论如何请你一定要就是放下这过去的这些伤痛也好或者是你的一些挫败也好你要
就是要踏出那一步哦，你不需要担心，也不用感到害怕啊。那这个第二张，刚刚也有一组朋友也是抽到了这张牌啊，就是 Protected by Angels 啊，这是说你是被天使保护着的啊，你是被眷顾着的。我知道这一年你可能失去了很多哈，那你的伤痛也很深啊，但是你是被眷顾的哦，不要去在意那个伤害你的人事物哦，你反而要回头看看真正认同你价值的这些人哦，那这些人就如同天使一样，就是在你的生活的周围哦，他们从来都没有离开过啊。You're cherished by the angels 你是被珍惜而且是被疼爱的哦。所以在这个2020年的年末这段时间呢，好好的清理你自己内心的这些垃圾，然后打包丢掉这个是你很对你来说很重要的一件事情啊。那不要忘了，特别是你的家人，对于某些忽略了家庭生活的朋友们呢或许这些天使就是你的家人他们正在等你好，那以上呢，这就是第三组的朋友我为你们的解说。希望我的占卜呢一样可以给你带来一些启示然后能够给你一些支持还有力量那我在这边祝福第三组的朋友相信你自己你可以很快的恢复那谢谢你花时间观看我的影片。好，那我们就下一支影片再见喽，拜拜。